宝贝，我好想喝奶茶呀，你可以帮我点一杯奶茶吗？你看着女朋友最近长胖20斤，圆滚滚的小肚子，此时你说，好啊好啊好，我给你点奶茶好不好？你想喝什么？我想喝那种就是下面是奶油，上面又扣个奶盖，里面有2份珍珠的。好好，我帮你点，我帮你点。但那个王鹤棣叫我去打球，还有跟伦哥一起，我跟他们打球去了啊。12点打什么球啊？我还比不上一个球那个。我还不对，重说，我还比不上打篮球吗？等一下，我球呢？什么意思呀？你现在是不想理我的意思吗？你是忽略了我的请求吗？宝贝，你把我球藏在肚子里干嘛？你把我球藏在肚子里干嘛？把春夏呛的呀！画球妹，我开始以为我说浩浩这轮发挥失常，没想到后面有这么狠的一招，太坏，感觉有点气到脱发，是不是？